首先呢，还是跟大家说一声吉祥如意。今天要讲授呢是《宝性论》。在这个《宝性论》主要的一个内容来说的话，可以分为7个金刚处，这里翻译成金刚句，就是7个要点。在这个金刚7处里头呢，就是7个要点里头，第1到第3个要点呢是3宝，就是第一个就是佛宝，第二个就是法宝，第3个就是僧宝。在这个第一金刚处来说的话，是讲到这个佛宝，它这个主要的内容呢是在讲授这个佛何为佛，就是一切功德得以圆满的是佛。把它总摄把这一切功德总摄起来的话呢，就是我们说的这个恶力得到究竟。在这个第2金刚处的话呢，是为法宝。那么这个第2金刚处呢，主要也是说那个法宝的一个功德。那么将这个法宝的功德它总摄起来的话呢，就是我们说这个4谛里头的这个道谛还有灭谛。讲到说法的一个究竟，法宝的究竟功德是在于这个灭谛这一个部分。要得到这个灭谛的话呢，必须依于道谛。那么在道谛里头就有所谓的一个校正恶学。所以总说的话，在第2金刚处的话是在讲法宝，而法宝内容主要是在讲法的一些它的一个功德。那么功德里头就在究竟上来说，就是刚刚讲授的这个灭谛，还有依止的一个道谛。在这个第3个金刚处的话呢，主要是在讲僧宝的一个功德。
那么在僧宝的一个功德的话呢，就是讲授他的一个觉性的一个功德，还有他的一个解脱的一个功德。这样将这个所有功德总摄起来的话呢，就是这二者。아긴 리그죠 차를 토바데 그들 이 간덴베데 다见了拉丁给日本说。因此说一切这个僧宝它的一个究竟功德，就是在这两方面上面，就是说觉性方面，还有这个解脱方面。전에 대중들 때는 다또 고주 숨세바테 전에 당보도 내 당보 내 이바 내 숨바테 고주 숨이 있는데 전에 제발 수도因此呢，在宝性论里头，它从一开始到这个第一金刚，从第一金刚处到第三金刚处的话，它主要就是在讲授三宝的一个功德。안에 시바데 네 응아바 무바 딘바 안디 시데 아또 전에 다 말한 그 달라고 선임이 세비 네 지식이요. 从这个第四金刚处开始到第五、第六、第七，那么这四个处呢，我们称之为不可思议处。아대 갑라 되네 아 선임이 세비 네대 당보대 캄비드 这四个不可思议处，第一个不可思议处呢，就是我们这个第四金刚处，就是呢所谓的开授这个如来藏的这一部分。如果按照这个宝性论它的一个7个处来分的话，就是在第4处。네, 다 선임이 잡아들 다네 순바나 순바나 대표하다 나바방 주바 준바 있는데 이 상기 이런데 정숙 이런데 신의 나바 선임이 정숙이네 주바 선임이 윤리기네从这个第5金刚处到第7金刚处的话呢，它也是后面3个不可思议处。那么第5金刚处的话是讲到菩提就是成佛这个菩提的一个成果。还有第6金刚处的话是讲到功德，就是指成佛之后佛所具有的一个功德。第七金刚处的话呢是讲事业，就是佛所具有的事业。근데 다들 거기네 등이나네 이따가 갖고 봐봐달라 근데 시바 그냥 감 이는 선임에서 네 시그널 방법 전화 되는 선임에서 감이 되는 거라고 아마 그래서 那么我们今天讲授的内容呢，是在宝性论的这个7个金刚处里头的第4金刚处。如果说是按照刚刚所讲4个不可思议的话呢，是第1个不可思议，也是在讲授如来藏的一个内容。근데 다체당 다도 공부 선임한테 내 손대 상기 주기는 해봤대. 근데 제육에 차이 봐. 근데 안 상속가 유연된 탤런트야 상속이 제일 잘하고 그래서 네 좋게. 这个刚刚前面讲到这个4个不可思议处的话呢，后面3个就是呢菩提还有功德还有事业这3个的话呢，是从那个不可思议的果，就是因果的这个果上面来说的。근데 다 나도 나랑 속에 전에 오늘 대다 또버 잡았대 가래 또버 요래. 근데 다 나랑 속에 또버 잡고 칸 또대 3년에 잡아 칸이 내대 되는 거 시고고래 그 하고 그래. 那么我们要证得这样的一个不可思议的一个成果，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凭什么来证，还有我们必须要有什么样的一个本质来证。那么这就是指我们所具有的这个我们所具有的如来藏，或者是我们所具有的戒，或者说如来藏。 근데 내가 봐, 탐시비, 다른 탐시비는 다른 따위에서는 다 유럽에 가라, 한이 탐스 따버려. 그러나 근데 나는